夜莺鸣荒谷，孤月窥焚心。横超如极电，追影若流光。慷慨成素泥，笑岔起清风。火云缠素手，花月映冰肌。野莺鸣荒谷，孤月窥焚心。自在诵妙法，慈航堕苍生。野莺鸣荒谷，孤月窥焚心。少侠，你不好了，追兵赶来了。小妖女，别走。你可真厉害，青梦花醒脑提神，闻了之后说不定。有位前辈应该能治你的失忆，跟我来吧。心灵圣手，药到病除，说的正是老夫。这本秘籍你拿着，可务必小心些。既是故人之徒，老夫这个聚魂铃便给你吧。先去寻一只坐骑，再接着找师妹。少侠若能寻回拓拓，可算找着了，拓拓以后归你了，将他牵走吧。更多炫酷坐骑伴你一路同行哦。呆，大胆妖孽，我要你原形毕露。什
为害。天书派掌门出关，阁下不妨去看看。少侠，多谢大侠救命，还请大侠替我把再去帮我打些寒泉水，我便要。打造之人不对，哼，不然你来试试。妖魔来袭，天书有难，还望少侠施以援手。多谢，还请少侠去东边找老唐。何方妖孽，天书派岂容尔等放肆。残魂，且待本座去问问本门镇派神剑。多谢，还请少侠去帮帮长老他们。妖魔似是逃到天书谷的方向去了。小傻瓜，那是影魔，十分狡猾，得破了他的阵眼才行。令师妹之事，小友可亲自去问金环神剑。好个剑！哦，这狡诈的魔术！眼睛此处召唤红颜协助战斗。Come on.
青鸾，住手！此少年并非恶人。天意，天意！我这就将令师妹残魂还你。神光辉耀九州，三界谁主成佛？竟敢闯我领地，将你碎尸万段！各色奇珍异兽，伴君闯荡九州。